雨刷孔的缝隙很大，若没受到保护，容易堆积落叶以及碎屑。为您介绍吸吸适用细胶雨刷孔塞，安装后不影响雨刷功能，轻松保护爱车。雨刷抬起后，直接套进雨刷，中间这个地方稍微往内压，让我们的雨刷孔塞通过，接着就一路推到底，将周围都往内推，确认有塞紧就可以了。另一只雨刷也是相同步骤。这样就完成了。真心推荐优质商品，高贵不贵，值得拥有。